过海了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斌。今天潮水比较好一点，就来放这个喇叭线网。今天也是带着12兄弟出来的。这种潮水好的时候是抓渔获，渔获比较多一点。今天海面上风平浪静的，潮水又好，非常适合抓那些莲子渔获。 好了，现在网全部下完了，然后今天就不回港了，在海上隔夜过夜，等到明天凌晨2点钟时候再收获了。Hello， 大家早上好啊！开始去收网了。早上起来还是有点痒啊，走，收获去喽！收获了，收获了。 收获第一排网，然后这些莲子一大堆了，然后一串串。这种潮水好，平浪静，只不过手里抓到不收获，这些人的渔获是有不少，收到现在没有看到一条。 已经收了一半的网了，然后收了一桶这个莲子货，一方这个鱼有60斤左右。收到现在才看到一条螃蟹，没有看到一只。这风平浪静，没有螃蟹，要是抓不过可能还会有。 收完了，要回港卖货去了，走了。现在已经到码头了，开始卖货了。银子鱼，64斤8，第二筐，41斤，兰花蟹2斤9，3点
2斤墨鱼，3斤9大虾，13斤，17斤7。那现在所有海货都卖完了，今天也是个丰收日，包括昨天的虾，今天收获将近有个差不多5000块钱吧，收获满满的。然后这些网继续整理，还继续出去抓这些鱼货。那我们这期的出海视频就给大家拍到这，我们下期见了，拜拜了。